鸟园车站。你想吃东西呀、吃不到。吃不到了。吃到吃到。吃到。它是干掉。吃上面的，就是饿。我到看，他天天要看你的，看你的。我懂。平常时对，亚洲象，非洲象他等你。大象呢？哎，大象哎，好大。非洲象，不然它就是比较大象。这里也行啊，你看这里，知道吧？知道吧？你说吧。这个干的，这对呀，到了吧？可以说，你先去看几个可以了吧？你先去做。放晒，你平时泡茶。